他判断失误了，这车。这个不是你修的问题，他判断的问题，是这个问题吗？是这个小车吗？来咱们这儿修之前都检查过啥吗？这车没有，啥也没动过，没有哪儿也没动过。来下车。这个工障呢很容易判断失误，因为这款车它多一个防倾杠，它会出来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减震器会出来，就这2个地儿。按正常来说，那球都框成那样了，肯定会响，但是实际换完了声音应该有点变化才对。但是不管什么，声音肯定还是有，也就是意味着它俩肯定还有一个有问题的啊。上皮口侧踏，一个是这个位置，然后一个这个位置，减震器和它就测它俩就行了，它肯定会从这儿出来。得了，好了，减震器啊，还是减震器出来的。一会儿你确定一下啊，回去之后快。以这个现在目前这个设备来判定的减震器出来的。那完了，废了。一点变化没有。这他妈可不太对呀！关键是防倾现在是为什么左边响的厉害？防倾应该两边一样响才对。那你就别让工作办件事。这个还得等一会儿啊，今天给你搞定啊，别着急。哎呀，把转向机修了，把减震器也换了，还响。这个问题啊，应该初步判断出在哪儿了。走走走，试车。啊，不对了，不可能啊！你现在抓紧这防倾杠，把防倾杠对掉，不要工作。摘皮带，摘平衡杠，吊着直接拿掉车。开上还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了，没了，再有就不对了，没有了吧？没了，就它，到这儿。对，咱现在不把它给断开了吗？哦，它不工作了就不响了吗？就把它断的是它。哦，对，换这一节，对，就换这一节，这叫什么？这叫防倾杠。防水性以后一颠的话，它就工作了嘛。防止你倾斜嘛，它就开始工作，一咕噔咯噔咯噔咯噔。哎，对。试车，结束，不响了哈。就是那个事儿啊，是不是一点不响了啊？不响了。撤了啊！我操！